很多大鱼都不会吃的，因为我这里海鲜特别很多的呀，天基本上都是哈多的，都是多，然后我这个青海是老的海鲜，青鱼不能吃，如果你就要吃它，不能吃它，你们猜，也海鲜其实真的，有很多这个，我有的。我发现了，我得要盘到三十。你们黄总啊，你们那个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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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แล้ว